民众党又现在又被四叉猫揪出来了。首先是云林县的党部啦，哎，怎么会变堂口？然后这个王欣瑶因为被四叉猫揪出来，就是说你开了一个律师事务所，可是你实际的业务是在这个放款讨债，有没有放利讨债？然后后来呢，台湾民众党的云林县党部就说，哦，你们这些侧翼网军抹黑造谣，造成我们很多的困扰，哇，真的是人言可畏。所以像是王欣瑶啦，古坑区主任，然后北港区这些阿里不达的，通通都先自请停职。我也不要自请停职这样，可是你还是这个民众党的议员啊。然后不止你们哦，台南也是，台南青年党部，哎，哇，这个更 low， 这个真的更 low， 皮条客，就是说三七仔，就是你要做黑道有没有？黑道的业务里面拉皮条这种。是最低阶的，这种牢里面这种东西哦，就是最低的，最会被人家欺负。就我不是鼓励大家在黑道里面要做大的啦，但是我觉得你怎么都尽收这些人。好，一下要来帮我们解释说明一下，你到底对于这个丑女的啦，然后黑道的啦，这一届总统大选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先讲一下，因为我先把这个柯文哲这一块讲完，再回到我刚刚这个郭台铭的状况。嗯，我觉得柯文哲讲很好笑，因为人家会问他说啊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状况发生？你不是新政治吗？周边全部都是什么有黑道、有组织犯罪啦，一下诈欺啦等等的这些前科人在旁边。他说：“哎呀，那个我们不能认为政党就要像耶稣会嘛，对不对？”对，这很奇怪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接下来又讲一句话，把自己就比喻成耶稣。他说什么啊？就是这样子啦，坏人跟坏人在一起会变得更坏啊，坏人跟我在一起会变得更好啊，把自己学到的耶稣一样，我可以把周边人带好，你知道吗？他误会了，对，我觉得这是很奇怪的言论啊。但事实上其实回过头来就是讲这样子啊，就是说你今天一个政党，一个新兴政党，你本来就要发展地方组织，这其实就是民众党长期最欠缺的嘛，对不对？你组织动员，你是不是有组织的能力？那这是民进党、国民党其实长期比较强的，国民党是特别，尤其在什么云林啊、嘉义啊等等苗栗，他们都是很强的一个组织系统。那你今天民众党你要去发展，你有两条路，你可以发展的很辛苦，你可以真的是找正直的人，找该搞认同你理念跟信跟有信任的人，好，出来去发展你的组织，可能你会发展很慢很辛苦，你未必这一届有可能会选上总统。你有另外一个选择，另外选择什么都不挑了，你过去有组织能力，那我跟大家报告，过去有组织能力但是又不参与政治，有可能是谁？就黑道嘛，我很有组织能力啊，我过去只要有组织能力我都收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急，我一定要选总统，我就是这一届要把整个组织系统弄起来。那如果我把这个设为前提的话，那我当然不管你什么背景啊，你只要靠得到人，你只要我柯文哲去参加云林的活动去演讲的时候，你可以捞到50个人、100个人，那就好了，你任务就达成了，才管你的背景了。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两条路线，有点像你在脸书上啊，很多人是这样子，一开一个新账户啊，第一件事情就是什么，去灌那个战术嘛，对不对？那你有两个选择，你可以辛辛苦苦啊，发一些好的文章啊，这个让大家去转载等等，去慢慢1天100，1天1000个人慢慢累积，对，或者是你直接去买中东账号，对，一次买一个20万人进来，完全不看他背景，因为很多人这样做啊，所以这就是一个价值选择，一个路线的选择了。但我回到，我觉得这个相似的点跟相似的人就是郭台铭，因为我要先讲一句话，其实彭博，我看彭博他有一个叫什么，他有一个全球性别指标，好，就他全球的性别指数。台湾是站在亚洲非常非常高的地位的，是前几名的，所以大家世界上对于台湾的性平，对于台湾的性别意识是认同的 哦，是觉得很棒的。那我觉得你大家可以想一想，为什么我们这一次的选举，既然会有这么多丑女的言论、丑女的思维出现？就我觉得蔡英文过去讲了一句话，我一直很认同，它历史是这样子的，历史就是往前走两步路，但永远会后退一步路，因为政治并没有很平顺嘛，对，历史也并没有很平顺嘛。你往前推的时候，一定会有后坐力或者，所以我觉得这些就是拉扯台湾的这些，这就是这，所以我就这就是这个后坐力的产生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们做得很好，性平做得很好，亚洲首位非来自政治世家的女性总统，所以导致这些保守的后坐力就开始慢慢的崛起，慢慢崛起。所以我们现在的责任在这场选举就是跟这些保守的后坐力，所以对不起，我们拒绝你这样的崛起，我们要持续用台湾要继续往前走。对，所以我最后讲一句，因为萧美琴过去是我老板，所以我要帮他讲一句话，你知道。看不看人，我记得我当政治幕僚的时候，我学到第一堂课，我学有一个那时候资深政治幕僚跟我上堂课，他教我说怎么去跟群众讲话。
你知道跟群众讲话绝对不是看一个人看他的眼睛，看群众讲话是你要把一个房间想成四方形的话，你就是四个角落轮流看，因为这样子每一个人都会觉得获得到你的关注。所以我就说萧美琴是做该做的事情，但是郭台铭我认为他的仇恨，他讨厌他这样子，不是因为他做他该做的事情，而就是因为她是一个成功的女性，没有足够的尊重我一个企业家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萧美琴为什么要尊重你企业家？你企业家你为社会贡献了什么？就这都不是重点，但重点就是说郭台铭觉得不受尊重，对，他觉得你是女的，然后你年纪又小，然后你怎么可以不把我这个大老板放在眼里？那个不叫尊重，那个叫巴结。他是觉得，因为他习惯，对，他觉得这个女性没有大企业家，我几千亿，你是谁？对不对？我觉得就是那种思维吧。对的，那尤其是成功女性，而且是政治领袖，对，我不知道他会不会觉得更被藐视，我更地位不保的，我不知道那种思维，但我觉得反映出他这个人哦，就是说选总统不是只有选国家愿景，关系很重要，不是只有选政策，也选人格特质啊。对，我什么事都可以说什么啊，但是如果我没有人格特质去执行这些事情的话，为什么要选你？所以这就是郭台铭忽视的一点，就是人格素养跟人品修养的问题啦。然后呢，民众党就是难怪被人家戏称民众堂口嘛。然后呢，这个王新瑶啦，这些人呢，他们不是在那边说我们先自请停职吗？而且你知道他还讲哦，不实言论相关人等，我要提出法律诉讼帮自己讨公道。哎，人家四叉猫是拿出判决书，他就去跑司法院的资料，所以哪有什么不实言论？判决书上白纸黑字就这样写的啊，然后还在那边讲说，哦，这个人言可畏啦，你们都是侧翼网军抹黑造谣。判决书不是抹黑造谣，连这个都分不清楚。然后呢，这个皮条客，这位皮条客叫做游信元，然后还有一张照片，就是游信元跟这个蔡碧如的合照。然后被问到蔡碧如的时候，蔡碧如就，我不针对他个人行为回应。拜托，皮条客，你还女的嘞？你还女的嘞？哦，然后呢，本人这个游信元呢，他秒关脸书哎，然后所以很多网络上面的乡民就说，哎啊，请问我没有前科的，可不可以加入民众党？不行哦，现在看起来民众党就已经是一群有前科的这种根生人哈、哦、聚集之处。然后呢，而且你知道这个游信元啊，他被判刑的时候是去年2022年，对，所以他入党的时候是2020年，所以你看哦，如果是耶稣会成员的话，靠近柯文哲就变好，没有，他2020年靠近柯文哲，2022年被判刑拉皮条，天哪！